我叫沈昭宁，是镇国将军府嫡女。我在河边捡到一个眼珠子，眼珠子钻进了我的眼睛，我从这个眼珠中看到了我悲惨的上一世。上辈子，我被赐婚广平侯赵承恩，而我的庶妹沈婉如被父亲指婚给了对将军府有恩的顾家。沈婉如偷天换日，想要嫁给赵承恩，却被我绑了回来。1年后，将军府被诬谋逆，满门抄斩，而赵承恩亲手将我推下池塘。你个贱人！如果不是忌惮将军府的威势，就凭你大婚当日羞辱婉如，你死1万次都不够。姐姐，当日你羞辱我，逼我嫁给那低贱的商贾之家，今日就以命赎罪吧。这侯夫人的宝座，妹妹我就笑纳了。娘，我好恨啊！赵申恩、沈婉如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！老天都怜我，让我来到了成亲这一天，知晓了上辈子发生的一切。这一世，我绝不会再做任人摆布的傀儡。欺我的，我必加倍奉还。送昭宁上花轿是喜事儿，你这哭哭啼啼的像什么话？我就是舍不得我10月怀胎的宝贝女。昭宁，你怎么还在家里？沈昭宁，你既然在家，那方才上了侯府花轿的是谁？什么？已经有人替我上花轿了？昨晚上妹妹还跑来找我，说我出嫁分别她舍不得，送了我一个安神的荷包，我才闻了2口就昏沉睡到了现在，怎么会这样？老爷、夫人，顾家接亲的队伍来了，已经在府门口候着了。立刻派人去把沈婉如给我绑回来。这个时辰也早就入洞房了吧？真是好算计啊！我如今要么咽下哑巴催，和他共侍一夫，要么嫁给商贾出身的顾燕。上一世我虽如愿嫁入侯府，却害我满门抄斩。这一世你们想要侯府，我便赏给你们。带上府兵，随我踏平广平侯府，把那个孽女绑也得给我绑回来，送去顾家。这门婚事还轮不到她一个庶女来做主。爹爹，算了，妹妹既然敢做出这样的事情，定然是与侯爷心意相通。他们罔据圣旨，设下这么大的局来羞辱我将军府，这样脏了的男人，女儿嫌恶心，哼，便当做垃圾让给妹妹吧。昭宁，顾家对咱们将军府有恩，女儿不想爹爹为难，这花轿女儿上。何况顾燕公子如今已是新科状元，天子门生，嫁入顾家，女儿愿意。我镇国将军府的嫡女，岂容他广平侯这般羞辱？昭宁，你放心，这口气，爹爹今日必须带你讨回来。管家，备马。是。这不是将军府的嫡女沈昭宁吗？她不是今天的新娘子吗？怎么在这里？不对啊，新娘子刚刚才拜完堂送进新房，如果她在这里，那刚才和侯爷拜堂的是谁？不知道顾燕赶不赶得上。顾大人，让您看笑话了。大小姐受委屈了。广平侯府与我那庶妹暗通关曲，偷梁换柱。今日这花轿，是顾某来迟。来人！广平侯蔑视皇威，抗旨不遵，伙同沈家庶女迷晕正妻，偷梁换柱，请皇上即刻降旨，严惩不贷。是。当今皇上最恨的就是别有用心之人。这一次看你们这一对奸夫淫妇怎么收场。叫各位看笑话了。刚才拜堂的自然也是我们将军府的女儿，只不过是个不要脸皮偷换嫡姐婚事的下作庶女。沈昭宁，沈昭宁，你来闹什么？我刚刚喝多了酒，把婉如当作是你，已经圆了房。
我知你心中气愤，但婉一是无辜的。既然她已经失身于我，我身为男人自然要负责。今日与我行大礼的是她，她便是我的正妻。你放肆！你个畜生！岳父息怒。昭宁，明日我抬小轿从侧门迎你进府。宛如温柔善良，说了我能接纳你为妾，日后我们3个人把日子过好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广平侯好大的脸，怎么过了几天好日子，就忘了原来门第落魄的滋味是怎么样的？是想老夫帮你重新回忆一下吗？亲家公，亲家母，息怒啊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侯老夫人觉得呢？你养的好儿子罔具圣旨，和个下贱庶女暗通此举，羞辱我女儿。你觉得我们将军府明日去皇上面前参上一本，你们侯府的脑袋还能不能安稳长在脖子上？承恩，你这逆子，你都干了些什么暗杂事？姐姐，都是妹妹的错，是妹妹一时情难自控，才会犯下糊涂事。如今我和侯爷好事已成，你再闹下去，丢的是将军府的脸面啊！你就算不为我考虑，难道也不管将军府的名声了吗？妹妹，你若是喜欢侯爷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又不是非广平侯不可，非要等圣旨下了，在我的新婚夜干这种安杂事。到底是谁把将军府的脸面安在地上踩？我没有，我是因为真心爱慕侯爷。呸！卑劣下作，拿真心当借口，竟干得昌门勾当，既要又要，当真厚颜无耻！你这个逆子，还不马上跪下，和你的岳丈岳母认错道歉，并且承诺马上娶沈昭宁进门。母亲，我钟爱之人一直就是婉如，这辈子非她不娶。沈昭宁跋扈善妒，根本当不起我侯府的当家主母，这个位置只能属于婉如。她要是识趣，一个妾室都是我高抬了她；她要是不识趣，退了婚，就等着被全京城的人唾骂鄙弃。我看被侯府退了亲，谁还敢要她？这辈子只能绞了头发去当尼姑。上一世，侯府办事不力，被皇上厌弃，是我念在情义接济他，求父亲扶持他。他发誓，这辈子要是负了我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短短2年，他爬上高位，却忘了当初的誓言，将我全家送上断头台。沈昭宁，你现在跪下给婉如敬个主母茶，我便认下了你这贱妾。往后只要你伺候好婉如，我也不是不能让你怀个孩子傍身。好，广平侯这么大的气焰，倒是我将军府高攀不起了。你这侯夫人之位，我们将军府不要了。至于你，我将军府没有偷换嫡姐婚事、无媒苟合、弃将军府脸面于不战的女儿。今日回去，我便开宗祠把你除名，往后你便和将军府毫无关系。爹爹，我也是你的女儿，你为何要对我这么狠心？我只是努力争取和心爱之人在一起，我有什么错？侯爷厌弃沈昭宁是他自己无能，凭什么所有好事都要让给沈昭宁？我成全你的努力，以后你不再是将军府的人，好自为之。来人，把大小姐的嫁妆全都抬回去。这些是我的嫁妆！抢了沈昭宁的婚事，还想抢嫁妆，做什么梦呢？这些都是将军府给嫡女准备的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要嫁妆，问你姨娘去拿。慢着，今日你们敢把嫁妆抬走，便是违抗圣旨。沈昭宁，侯府和将军府是皇上赐婚，婉琪是我八抬大轿娶进门的，便是正妻。可我也没说不娶你。今日你们若走了，抗旨不遵的人可就是将军府了。皇上赐婚的是广平侯，娶将军府嫡女为妻，是你侯府欺人太甚，竟还敢倒打一耙！那我让沈昭宁做平妻不就行了？姐姐，我当不成将军府的小姐，没事，往后进了侯府，你可得喊我一声姐姐了。你的这些嫁妆，便当是孝敬我这个正妻了，全都抬进我的库房。将军夫人，我们侯府处理私事，你非要往上凑，磕碰了哪里，也只能怪你自己活该喽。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往后侯爷便是你的天，还不过来跪拜我和婉如？
兴恩，你敢！将军，难不成你也要违抗圣旨？将军府上100条人命啊！将军难道不在乎？姐姐，你就跪吧，日后嫁进来了，总会习惯的。你要怪就怪皇上吧，谁让皇上要让你嫁入广平侯府呢？上旨到，侯府接旨。好戏开始了。顾大人，这圣旨是您亲自向皇上求来的，便由您来宣读吧。广平侯府接旨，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广平侯赵承赦罔顾赐婚圣谕，伙同沈家庶女沈婉如合谋李代王章偷梁换珠，此等欺君之罪，理当严惩。现即刻解除将军府与广平侯府婚事，褫夺广平侯侯爵之位，收回丹书铁券，贬为庶民。沈婉如欺上瞒下，不孝不义，不知廉耻。现赐与赵正瓯为贱妾，终生不得台位。镇国将军府嫡女沈昭宁，贤淑恭敬，重情重义，深得朕心。今特许其破格擢升状元顾燕为大理寺卿，并将沈昭宁许配顾燕为正妻。擢钦天监，则即日完婚。钦此。赵承恩，接旨吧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皇上怎么可能夺了我的侯爵之位？顾燕，是你，一定是你假传圣旨，你这是死罪！你是想死吗？我要见皇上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啊！我没有违抗圣旨，我立刻就娶沈昭宁为妻。得了吧，咱家在外面可都听得真的。你这是要娶沈大小姐当你们赵家的妾？沈大小姐那可是镇国将军府的嫡女，她能屈尊降贵嫁给你，那是你侯府祖上积德换来的运气。你倒好，瞎了你的狗眼，不知珍惜，还想让她做妾，当众羞辱将军府。皇上不收拾你，收拾谁？夫君，我不要当贱妾，贱妾是连奴仆都不如的。你明明答应过我的，要让我做正妻，这辈子只爱我一人的。贱人，我打死你这个不要脸的贱人！都是因为你这下贱胚子，是你用狐妹子手段勾引了我儿子，他才会失心疯了一样，放着沈昭宁好好的嫡女不要，非要娶你这个贱妇。现在好了，我儿子的侯爵之位没了，侯府也没了，你竟然还敢在这里只想着你的正妻之位！你这个脚家的祸根，你给我滚！我就是拼了这条老命，也绝不会让你进我赵家的门！夫君，救我！我可是为了你什么都没了呀！母亲，我不会放弃婉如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成亲是全京城的人都知道的。你现在赶他出去是要他的命啊！真不愧是绝配，一个被夺了爵位的草民，一个终身不得台位的贱妻，作死吧！千万别出来祸害别人。他现在不滚，才是要了我的命啊！母亲，你干什么？快放下！都是这个下贱的狐狸精害惨了我们侯府。赵清安，你今天要是再敢继续袒护这个贱人，你就当没我这个娘！母亲，您快放下，儿子听您的，儿子什么都听您的。夫君，你不能丢下我。承恩，今日有他没我，你是想看着你母亲死在你眼前吗？够了，婉如，你先松手。夫君，你不能丢下我，我肚子里已经有了你的苦肉啊！当真吗？已经越狱了，大夫说是个男孩。才1个月，大夫就能看出是男是女，这赵承恩脑子里装的都是泔水吗？母亲，您听见了吗？你有孙子了，这是我的第一个孩子。婉君是咱们家的功臣啊，你就看在孩子的份上接纳他吧。罢了，老天爷这是要亡我赵家！放开我！沈昭娘干什么？干什么？
你方才唆使下人推撞我母亲，逼我给你磕头，你说我要干什么？念在你有孕在身，就不重罚了，就磕50个头，掌嘴30下吧。不，我是孕妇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承恩救我！沈昭宁，你有气冲我来，不准伤害婉如。我知道你心里嫉妒婉如，恨我没有娶你，但这是我们之间的事情，你不准拿无辜的女人撒气。嫉妒她当个一辈子抬不起头的贱妾，还是嫉妒她找了你这么被抄家消绝的窝囊废？你以为你逃得了吗？既然你们感情这么深，那就一起罚，磕100个头，掌嘴100下。爹娘，咱们带着嫁妆回家。好，痛快！来人，抬嫁妆回府。大小姐留步。大小姐，这是我母亲留下的传家宝，是要留给未来儿媳的。如果大小姐不嫌弃我的话，暂且留作信物，我会尽快筹备好聘礼上门。你等我。你不是早就与沈婉如定了亲吗？这玉铆为何之前没有给她？自然是留给你的，我想娶的一直却是你。可我自知高攀不起将军府，所以当将军府许我2小姐时，我暗中调查，便知道她和赵承安有来往。你知道？那你今日还如约来接亲？因为我猜她今日定会换嫁，也料到你会答应嫁给我。这男人竟算无息漏，果然无奸不商，难怪考状元就考上了，还能让皇上破格提拔为大理寺卿，简直是个狐狸。不对，上辈子就没有这些事，难道……大小姐，我全部的算计就是用来娶你。如果你喜欢我做到丞相之位，我也可以去争，甚至皇……别乱说，你快回去吧，我等你就是。真好，昭宁，这辈子你终于是我的了。哎呦喂，大小姐，你是被侯府退了亲吧？我就说我女儿才是金凤凰，你还非要去自取其辱，被侯府扫地出门的滋味怎么样啊？这侯夫人的位置何该就是我女儿的？沈昭宁，往后我可就是广平侯的岳母了，你要对我放尊重些，以后你的闺房也要腾出来留给我女儿。她日后当了侯夫人回门，可是要住正房的。哦，侯夫人，广平侯的亲岳母，怎么嫉妒了？这都是命。柳姨娘，你这美梦怕是做不长了。你大概还不知道吧？广平侯府现在都没了。你少在这儿酸言酸语咒我女儿。什么没了？昭宁说的没错，就在刚刚，皇上已经下旨褫夺了赵承阿的侯爵之位，贬为庶民。庶民？不可能！还有更刺激的呢。你那好女儿沈婉如被皇上赐给赵承阿做贱妾，终生不得抬位。贱妾？不可能！你们骗我！你们嫉妒我女儿！你胡说！你骗我！我女儿是天生富贵命，侯爷对她一往情深，怎么可能变贱妾？一定是你这个小贱蹄子嫉妒她，故意编造谎言来咒我们。爱信不信。娘，咱们走，沾了这等晦气，别脏了将军府的地砖。这一世，我要把前世加至我身的羞辱一寸不少的还给赵承恩、沈婉如、柳氏，让他们从云端拽进泥沼，尝遍我受过的苦，求死不能，求生不得。小姐，不好了！柳姨娘被老爷禁足加辞后，非但没安分，还花重金买通了后门的小厮，偷偷给侯府递了信。她想干什么？柳姨娘在信里说要把将军府的隐秘捅出去，她要拿这个当底牌，逼老爷去皇上面前求情，救沈婉如，救赵承恩。将军府能有什么隐秘？我爹一生忠君爱国，我哥镇守边境，浴血奋战，全家清清白白。除非上辈子似乎也有这么回事，将军府满门抄斩也是因为这个。小姐啊，手上到底有什么秘密啊？若是被他闹大，京城贵权都会笑话咱们将军府的。您才刚被赐婚，若是名声受了影响，顾大人那边笑话。前世我被赵承安推入池中惨死，将军府满门被斩，那才是天大的笑话。让他递，我倒要看看他能翻出什么浪来。放心吧，柳姨娘递出去的信到不了赵承德的手里。母亲，结下没用，柳氏既然敢放话，就一定还有后招。你的意思是，沈婉如现在在赵家生不如死，赵承恩被贬为庶民，他们早就成了过街老鼠，母女抱团只会更疯。我们不如顺水推舟，把信放过去，引他们主动跳出来。
我要在3日后的长公主琼花宴上彻底了结这一切。骗子，全都是骗子！说好的侯夫人呢？说好的一生一世一双人呢？我不要当贱妾，我不要跟着你当平头百姓！你给我闭嘴！要不是你个扫把星非要搞什么偷梁换柱，老子的侯爵之位怎么会丢？你现在还敢在我面前发疯？信不信我把你发卖到勾栏院去？沈姨娘，这是将军府的柳姨娘托人拼死送出来的。天无绝人之路，承恩，我们有救了，我们不用死了！兵符碎片，沈昭宁的嫁妆里居然藏着前朝的兵符碎片，这可是杀头的大罪。沈家竟然有这么致命的把柄落在我们手里！夫君，长公主3日后举办琼花宴，京城权贵都会去，沈昭宁那个贱人肯定也会去显摆。我们就在宴会上当众揭穿他的真面目。我们要当着全京城人的面毁了他的清誉，逼他说出兵符的下落。我要让他身败名裂，让他这辈子都嫁不成顾燕。没错，只要攥着这个秘密，将军府就得乖乖听我的。沈昭宁、顾燕，你们今天给我的屈辱，我要你们拿命来还！我要让将军府满门抄斩！小姐您看，这是顾大人派人送来的新衣，顾大人还传话给奴婢，说琼花宴您穿这个绝对是全场最好看的。他还说到时候他会全程在暗处护着您。顾燕是我这一世最大的变数，也是我最大的底气。只不过我的复仇不需要旁人代劳，我自己便能让赵承恩他们深陷地狱。快看，那就是将军府嫡女沈昭宁，就是那个大婚当日被庶妹替嫁，被广平侯当众拒娶的倒霉嫡女。不过这身气派倒真是压人一头。运气好罢了，转身就被皇上赐婚给大理寺卿顾燕。顾大人可是如今京城炙手可热的新贵，我看他今日这般招摇，就是来显摆的。臣女沈昭宁参见长公主殿下，愿殿下福寿安康。昭宁果然好气度，这般心性，临危不乱，荣辱不惊，才配得上将军府嫡女的身份。快入座吧。谢长公主。姐姐，你好狠的心啊！姐姐，我知道我偷换婚事不对，可我已经怀了魏家的骨肉，也已经被贬为贱妾，侯爷也被褫夺了爵位，我们已经一无所有了。你为什么还要赶尽杀绝？我姨娘在将军府好好的，你为何要将她关起来？原来将军府真的苛待庶女和姨娘啊，都把人逼成这样了。沈昭宁看着端庄大度，没想到背地里这么心狠手辣，这沈昭宁也太绝情了吧！沈昭宁，我看你今天怎么收场！只要我装得够惨，你就是个容不下庶妹的毒妇。我看顾燕还要不要你这个名声尽毁的女人。今日长公主府琼花宴是京中风雅之举，诸位皆是名门闺秀、朝廷勋贵，本该赏琼花续情谊，而非听一介师庶女在此搬弄是非、混淆视听。说你怀了赵家的骨肉，便该被宽恕，那我倒要问问你，我与赵承阿乃是皇上亲下圣旨赐婚，你身为庶妹，暗中给我下迷药，偷换花轿，抢走我的嫁妆，顶替我拜堂入洞房。甚至婚前便与赵承阿私通，珠胎暗结，这是欺君罔上，是败坏门风，是十恶不赦的大罪，你敢否认？我那是情难自理。你入侯府之后，仗着赵承恩的偏爱，挥霍我的嫁妆，苛待侯府下人，甚至暗中勾结你那生母柳姨娘，妄图散播将军府的谣言，报复我这个嫡姐，这是忘恩负义，蛇蝎心肠，你又敢否认？呸！我还当他多可怜呢。原来是个偷人姻缘、欺君罔上的下贱吹子，就是自己干了这等见不得人的抄门勾当，还有脸跑到长公主的宴席上恶人先告状，真是不要脸皮。我沈昭宁身为镇国将军府嫡女，自幼受家训教诲，知礼仪、明是非、守底线。你犯了错，欺了君，辱了门楣，我从未对你动用过半点私刑，一切不过是按家规遵圣旨处置，何来赶尽杀绝？你如今落魄了，便跑来扮作可怜人，妄图颠倒黑白，让全京城都骂我心狠，想坏我与顾大人的婚事，毁我将军府的清誉。沈婉如，你的这点算计，在我面前太过拙劣，太过可笑。
郑国将军府教出来的女儿，果真有将门之风。我没有错，是你，全都是你！是你不想嫁给赵承恩，故意设计我；是你嫉妒我得到了侯爷的真心，才处处针对我。你就是见不得我狠，这个贱人！设计你，我若真不想嫁赵承恩，何须等到大婚之日动手？皇上赐婚之初，我只需一句不愿，我父亲自会向皇上请辞。你以为你是谁？我何必为了悔婚，用你这颗上不得台面的棋子，来脏了我自己的名声？不要用你那市侩狭隘的脑子来揣测我的格局。不，你就是嫉妒我！你贪恋侯府富贵，贪图侯夫人之位，不甘心做商贾之妻，才铤而走险。如今你美梦破碎，从云端坠落泥沼，便将所有过错推到我身上。你这般自私自利、厚颜无耻之人，也配跟我谈姐妹情分？我将军府世代忠良，父亲镇守国门，兄长血染沙场，护的是这大靖江山，守的是这京城百姓。我身为将军府之女，绝不会因私怨乱法度，更不会因小人算计失分寸。沈婉如，你今日在此撒泼打滚，辱的是你自己的人格，丢的是你生母的脸面，与我何干？让开！都给我滚开！沈昭宁，你给我出来！沈昭宁，你这个毒妇！你毁了我的侯爵之位，毁了我的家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你给我陪葬！放肆！哪里来的狂徒？给本宫拿下！老实点，再动当场格杀！沈昭宁，我知道你恨我，可宛如肚子里怀了我的孩子，你不能这么对她。沈昭宁，你不给我活路，那大家就一起死！你要是敢伤宛如一根汗毛，我就把将军府私藏前朝兵职的事捅出去！我要去敲邓文谷告御状，我要让你们将军府满门抄斩，诛九族！昭宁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私藏兵符，那可是杀头的大罪！放屁！赵金阿，你个畜生，休要在这里满口喷粪，胡说八道！我镇国将军府世代忠良，满门清贵，怎会私藏前朝兵符？你这是赤裸裸的诬陷！昭宁，这疯狗是要咬死咱们全家啊！娘，别怕，且看女儿怎么当众拔了这疯狗的牙。长公主殿下，赵承恩被圣上吐夺爵位，贬为庶奴，已是丧家之犬，一无所有。他对我将军府心怀怨恨，便想用这等谋逆诛九族的莫须有罪名来诬陷我将军府，用意昭然若揭。沈大小姐言之有理，这赵清恩如今就是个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他的话确实大有泄愤之嫌。我没有诬陷，我说的是事实。沈昭宁，你个贱人，休想狡辩！你说将军府私藏兵符，可有半分凭据？空口白牙，上下嘴唇一碰，便想污蔑世代忠良，你当这律法是摆设？我将军府的兵符皆是皇上亲赐，每一次调兵遣将皆有兵部奏折记案，每一块兵符的去向用途，在朝廷档案室里都记录得清清楚楚，可查可验。你如今随口一句私藏兵符，便想置我满门忠良于死地，可见你心术不正，歹毒至极。从前你为了权势，便能罔顾情义，伙同庶女做出那等不知廉耻之事。如今你落魄无依，便能信口雌黄。你这般忘恩负义之徒，说的每一个字根本不值一信。我沈昭宁今日以将军府百年清誉起誓，我镇国将军府上不负皇上，下不负百姓，从未做过一丝一毫谋逆之事。今日赵承恩与沈婉如的诬陷，不过是穷途末路的反扑，我定会拿出证据，还将军府清白，还我自己清白。沈大小姐真是女中豪杰，这等坦荡凶性，怎会是乱臣贼子？分明是这赵承恩得不到就想毁掉。赵承恩，我理解你被褫夺爵位的不甘，但没有证据的事情，我将军府是万万不认的。没有证据就是栽赃。来人，将……我有证据，我有铁证，就在你当初的嫁妆里。赵承恩，证据不会也是伪造的吧？长公主，此等卑劣之人说的话，根本不必信。
你嫁妆里有一个红木装甲，里面就藏着一块前朝的兵符残片，那是你父亲私藏的谋逆之物。宛如替诈入侯府时，把你的嫁妆全带过去了，我亲眼见过，绝不会有假。是真的，长公主殿下，各位大人，姐姐的嫁妆里真的有兵符残片，是我亲眼看到的，那是她最宝贝的装甲。你们要是不信，就去搜啊，去将军府搜啊，一搜便知真假。长公主殿下，沈昭宁这贱人最会演戏，不见棺材不掉泪，你一定要派人去搜，只要搜出兵符，她就是大靖的千古罪人。姐姐，若不是为了大靖乡绅的安危，妹妹我也断不敢说出这等诛九族的秘密。你若现在跪下认罪，长公主仁慈，或许还能留你个全尸。这才是他们的终极杀招，和前世如出一辙。但我早已布好死局，就等你们自己把脖子往绞刑架上扫。既然你们口口声声说有证据，那便搜。我沈昭宁行得正，坐得端，将军府清者自清。今日就让全京城的人看看你们到底是如何伪造证据，如何构陷忠良的。诸位长辈，我恳请诸位做个见证，即刻派人去搜查我的嫁妆。若真有私藏兵符，我沈昭宁愿以死谢罪。但若这兵符是你们伪造，或是另有隐情，那赵承恩、沈婉如便要为今日的欺君之罪付出代价。好，这可是你自找的，到时候被满门抄斩，可别怪我没给你留活路。沈大小姐坦荡，臣等愿意做这个见证。若有人敢构陷忠良，绝不轻饶。对，搜，光天化日之下，还能让两只臭虫翻了天不成？传本宫的令，带禁卫军立刻去将军府搜查沈昭宁的嫁妆，任何角落都不许放过，不得有误。遵命。搜吧，搜吧，沈昭宁，只要搜出兵符残片，将军府就全完了，你也会坠入地狱，而我和侯爷翻身夺回曾经的荣华富贵。到！启禀长公主，属下已将沈大小姐的嫁妆箱原封不动抬来，箱子上的锁具完好无损，绝无人动过手脚。来了，催命符来了！夫君，快找那个红木装卡，就在那里面。找到了！大家快看，就是这个，这就是前朝兵符的残块。沈昭宁铁证如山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好说？长公主明鉴啊，皇上明鉴，将军府私藏前朝兵符，这是狼子野心，谋逆叛国，罪该万死。这怎么可能？我们根本没见过这东西。赵清安、沈婉如，你们好卑鄙的手段！笑什么？死到临头了，你还敢装神弄鬼？赵清恩、沈婉如，我笑你们真是蠢得无可救药。你们真以为这是我父亲私藏的前朝兵符残块？这是皇上亲自给我郑国将军府的调兵兵符，是我将军府将士浴血奋战、战功赫赫的铁证。既然你非要说这是前朝兵符，那大家就一起看个明白。天哪，这不是什么前朝兵符，这是当年将军平定西南叛乱时替皇上挡了一剑。皇上为了表彰将军府的赫赫战功，亲手从御赐金龙兵符上敲下来，赏赐给将军的免死信物啊，根本不是什么私藏的谋逆兵符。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是御赐信物？假的，这一定是假的！好啊，好个狼子野心的畜生，竟敢拿御赐之物来诬陷忠良，真是瞎了眼了！把皇上的赏赐当成谋逆兵符，这赵承恩脑子里装的怕不是大粪吧？
们为了那点见不得人的私愤，为了诬陷我将军府谋逆，竟然丧心病狂，把皇上亲赐的信物硬生生说成是私藏的前朝兵符。你们这是在公然挑衅天威，是在欺君罔上，是藐视皇权，罪不容诛！不，这不是真的，怎么会是御赐之物？完了，全完了！欺君之罪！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！咦，好臭啊！这贱人居然吓尿了，真是恶心至极，简直是有辱斯文。刚才不是还叫嚣着要抄将军府的家吗？现在怎么成这副死狗德行了？来人，把这2个胆敢藐视皇权、欺君罔上的狂徒给本宫拿下，堵上嘴，交由大理寺严审，按大京律法从重定罪，绝不姑息。是。且慢，我还有几句话要亲自送给赵束缚。赵承恩，你以为你们的计划天衣无缝吗？前世你们就是用这招伪造证据，诬陷将军府谋逆，害我父亲凌迟，母亲自尽，满门被斩。而你亲手把我推入那冰冷的池塘里惨死，这一世你们贼心不死，依旧想故技重施。沈婉如那个蠢货偷我婚事，抢我嫁妆，只为找到这块残片，置我将军府于死地。而你赵晴阿，你为了那点虚妄的权势，助纣为虐，甘心做他们的爪牙。你到底？你以为我重生为来，还是那个任你们拿捏的软柿子？你以为我会傻傻等着被你们诬陷，等着将军府重蹈覆辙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从地狱爬回来索命的厉鬼。我活着，就是为了让你尝遍我前世受过的所有苦楚。我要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死无葬身之地。鬼！你是鬼，你不是人，你不要过来啊！不要杀我，我错了，我不想死，救命啊！将军府有鬼啊！看呐，这疯狗刚才还乱咬人呢，现在直接被沈大小姐的气势吓疯了。亏他以前还是个侯爷，竟然是个连胆子都没有的软蛋，真是笑死人了！拖下去，别脏了本宫的花园。带走。是。姐姐，救我！姐姐，我肚子里还有孩子。我是你亲妹妹啊，姐姐！鬼，有鬼来索命了！前世的血海深仇，今日终于算清了第一笔。赵承恩、沈婉如，这大理寺的天牢就是你们的18层地狱。大小姐今日这出好戏，真是让顾某大开眼界。我来迟了，大理寺卿会好好招待2位的。那就有劳顾大人了。圣旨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广平侯赵承恩罔顾天恩，伙同庶女偷换御赐金饰在先，伪造证据，诬陷镇国将军府谋逆在后，此等欺君罔上、丧心病狂之举，天理难容。即日起，帕夺赵成和全部家产，剥夺一切功名，夺即刻杖责100，发配极寒边疆，永生永世，不得回京。钦此。不，皇上开恩啊！100杖会打死我的，我不想去边疆。哼，沈家庶女沈婉如不知廉耻，辱没门楣，谋害嫡姐，欺君罔上，罪大恶极，着即刻赐落胎药，废除其腹中孽种。不，这是我的护身符，你们不能动我。杖责50，是以轻蔑毁容之刑，送入城外苦修家庙。
终生监禁，日夜舂米受罚，不得踏出半步。慧荣还要终生监禁？不，我是天生富贵命，我不要去当尼姑。还有其生母柳氏纵容亲女作恶，助纣为虐，意图构陷忠良，罪无可恕，此白绫一条，即刻行刑。我冤枉啊！我是无辜的，婉如，你快救救娘啊！娘不想死。我是将军府的半个主人，你们不能杀我！侯爷，侯爷，你帮我求求情啊！半个主子，你一个签了死契的贱婢，爬床生下个孽种，便真把自己当盘菜了？小贱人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大理寺公堂之上，敢动我顾燕未过门的妻子，来人，送柳氏上路，动作麻利点，别脏了沈大小姐的眼。是。沈昭宁、顾燕，你们好狠毒啊！愣着干什么？还不给沈氏灌药，行领面之刑！不要！我不要回荣，姐姐，我错了，我把侯爷还给你，你放过我吧！你当做宝的垃圾，我嫌恶心。你的好日子在后头呢。我是光平侯，我是世袭王庭的侯爷，你们不能打我！给我狠狠的打！少一棍没见血，拿你们试问！沈昭宁，你这个毒妇！呸！乱臣贼子，居然敢构陷保家卫国的将军府，烂心肝的畜生，不要脸的女人！偷嫡姐的婚事，还敢在长公主宴席上作妖，活该你毁容断子绝孙！将军府满门忠烈，老天有眼啊！皇上圣明，这等祸害就该千刀万剐！我是侯夫人，我是天生富贵命，你们这群贱民敢打我！完了，全完了！早知如此，我招惹沈昭宁干什么呀？前世的血债，我终于讨回来了。这一世，将军府的名声，再无人敢随意践踏。戏看完了，这结局，大小姐可还满意？满意是满意，只是我有些好奇，顾大人怎么把时间掐得这般准，连圣旨都像是为了配合我这出戏特意准备好的。因为心悦于你。顾大人这般手眼通天，又如此护短，就不怕京城传言大理寺卿娶了个心狠手辣的毒妇回家，有损你的清誉？毒妇？顾某掌管大理寺，双手沾满鲜血，是个出了名的活阎王。活阎王配毒妇，岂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？昭宁，从今往后，天塌下来，顾燕给你顶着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若你将来敢负我，我沈昭宁的手段，你今日可是见识过的。若有负你，顾燕愿受万箭穿心，挫骨扬灰之刑。楼上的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搂搂抱抱，成何体统？都怪你，被我爹娘抓了个正着。早晚都是一家人，
岳父岳母这是等急了，催我们回家商议大婚之期呢。大小姐，人就在里面，您当心脏了邪。退下吧，没我的吩咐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是。沈昭宁，是你，你来看我笑话是不是？是啊，来看看我曾经那个自命不凡、自称天生富贵命的好妹妹，如今是何等模样。贱人，你不得好死！我变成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我恨你！沈婉如，如果说我没有告到皇上那里去，我会如何？反正我绝不会像你一样赶尽杀绝。不，你会。倘若我没有告到皇上那里，我会直接将你绑回将军府，但你依旧会跟赵承恩继续在一起，想尽办法置我于死地，将将军府陷于不疑。所以我只是毁了你的容貌，让你终身监禁，日夜受苦而已，这已经是轻饶了你。从今往后，你就在这暗无天日的家庙里好好活着，日日想着自己的恶行，夜夜受良心的煎熬。我要让你在这无尽的悔恨与痛苦中烂在泥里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这是我给你的最后惩罚。我不活了，让我死，让我死，让我死！老实点！皇上下了旨让你活受罪，你想死都没那么容易。沈昭宁，你杀了我，求求你杀了我吧！快走！别磨磨蹭蹭的。茶叶开恩。沈昭宁，我想起来了，我都想起来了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昭宁。昭宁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们像上辈子一样继续恩爱好不好？这一世我不杀你，我要让你去边疆受尽风沙之苦，饥寒交迫，日日想着自己的罪孽，夜夜梦到我惨死的模样。你要睁大你的狗眼，好好活着，活着看我风光大嫁，看我将军府荣耀加身，看我一生顺累。而你永远只能在这泥沼里挣扎，永生永世不得翻身。我错了，沈昭宁，我真的错了，求求你原谅我。哎呦喂！大家快看呐，镇国将军府的嫁妆，这排头都进顾府大门了，队尾还在将军府没抬出来呢。这10里红妆真是闪瞎了我的眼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大理寺卿顾燕与镇国将军府嫡女沈昭宁良缘天作，佳偶天成。朕特赐如意一对，夜明珠10颗，良田千顷，为主婚，钦此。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祝顾大人与沈大小姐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昭宁，你真美。
昭宁，我终于娶到你了。前世我没能护你周全。你也是？是。前世我远在边疆，得知江将军府出事，我拼了命的杀回京城。可等我赶到时，只看到你从那冰冷的池塘里被打捞出来的尸骨。那一刻，我恨不得途经京城为你陪葬。我便在佛前跪了3天3夜，发誓若有来生，哪怕倾覆这天下，背负千古骂名，我也要护你一世长安。顾言，你个傻子！昭宁，老天垂怜，让我在这大喜之日真真切切地拥抱着你。这一世，我会用一生来爱你、护你，绝不让你受半分委屈。谁敢动你一根头发，我便让他9族陪葬。顾燕，有你在，我此生无憾。顾爱卿辅佐朕励精图治，功在社稷，赏。顾大人，如今位极人臣，这后宅怎能只有正妻一人？下官家里有个远房表妹，年方28。滚！本官这辈子只有沈昭宁一个妻子，谁再敢提纳妾之事，大理寺的刑具，本官让他挨个尝一遍。哎呦，爹爹的掌上明珠，慢点跑，别摔着了。婚后，顾燕步步高升，官至1品。他一生只娶我一人，从无通房纳妾，待我10年如一日，宠我入骨。我们育有1子1女，儿子骁勇善战，长大后镇守边境；女儿温婉可人，嫁得良人，一生顺累。我是侯爷的平妻。让开，都给我让开！我是侯爷的平妻，我怀了侯爷的长子，我要做高明夫人了。沈昭宁，你给我提鞋都不配！贱骨头，又在这偷懒发疯，还不滚去冲米！今天的米冲不完，连馊水都没得喝。别打我，我是天生富贵命，别打我！快拉！磨蹭什么？我不行了，昭宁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至于柳姨娘，那座坟头早已长满半人高的荒草，化为一抔黄土，再也无人问津。那些曾经伤害过我、辜负过我、羞辱过我的人，都已化作肮脏的尘土，彻底消失在岁月之中。哟，我当是谁在这招蜂引蝶呢？原来是顾家那个小狐妹子。安亭郡主，大家同来赏花，你何故口出恶言？赏花？你也配看这摇晃牡丹？你以为你爹是当朝首辅顾燕，你就能在京城横着走了？你娘不过是个沾过庶女丑闻、舞刀弄枪的泼妇，能教出什么好教养？你辱我可以，敢辱我娘亲，立刻道歉！让我道歉？我姑奶奶是当今太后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教训本郡主？长了一张狐妹子脸，看着就让人作呕。本郡主今天就替你娘好好教导教导你。万万小姐，当心！我的脸，烫死我了！你姑奶奶是太后，好大的威风，真当我顾家没人了，敢动我的女儿？沈昭宁，你这个毒妇！你这个毒妇！你敢打我！我可是皇族血脉，我要去太后那里告你，我要诛你9族！诛我9族？你脑子里装的是泔水吗？我将军府满门忠烈，我夫君是大晋首辅顾燕，没有我们将军府和顾家在前面抛头颅洒热血，你能在京城安稳的喝茶作妖？你一口一个皇族血脉，皇家的脸面都被你这般不知廉耻、嚣张跋扈的蠢货丢尽了。
今日这一巴掌是替你爹妈教你做人。你反了！你敢造反！滚回去告诉太后，我沈昭宁打的就是你这不开眼的狂徒，不怕死的，尽管放马过来。婉婉，我们走。天哪！太后姑奶奶，您要为安平做主啊！沈昭宁那个泼妇当众打您的脸啊，他还要杀了我！放肆！你这沈氏居然仗着顾燕的权势无法无天了！来人，在，把沈昭宁母女给哀家拿下，每人重打50杖，打烂他们的嘴！我看谁敢动！沈氏，你竟敢抗旨！哀家是这大晋的太后，哀家让你死，你就得死！对不起我。太后娘娘好大的官威，不问青红皂白，不问是非曲直，凭着蠢货一面之词就要打杀朝廷命妇。这大晋的天下是讲王法，还是讲你太后的一言堂？放肆！哀家就是王法，给我打，狠狠的打！我顾燕的妻女，我看谁敢动一根毫毛！顾燕，你带着兵日强闯慈宁宫，你是要造反吗？昭宁、婉婉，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就凭他们这些废物，还伤不了我。太后，微臣敬你是长辈，才留3分颜面，但你千不该万不该，纵容安平郡主这个蠢猪辱我夫人，动我女儿。顾燕，你再嚣张也是臣子，我姑奶奶是太后，随时能抄你的家。哈哈哈哈！抄我的家？好啊，那我倒要看看今日抄的到底是谁的家。安平郡主之父瑞王5年来贪没赈灾库银300万两，私造兵器，勾结外敌，铁证如山。这不可能！顾首府所言句句属实。太后，你看看你养的好侄修女，朕念在你的面子上，对瑞王府百般容忍，你们竟敢图谋不轨，甚至还敢在宫里对顾首府的妻女动私刑，简直丧心病狂！皇上，瑞王是一时糊涂啊，看在哀家的面子上，饶他一命吧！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传朕旨意，瑞王一脉削爵抄家，全族打入天牢，秋后年事已高，即刻移居冷宫静修，非死不得出。皇上饶命！顾大人饶命！沈夫人饶命啊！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早说过，嚣张是需要资本的，下辈子投个好胎，学做个人吧。爹娘，孩儿在西北大捷，特回京述职。好，不愧是我沈昭宁的儿子，没丢将军府和顾家的脸。娘，孩儿这次回来还带了个人。民女苏黎见过首府大人、夫人。爹娘，黎儿虽然是平民医女，但在战场上救过我的命，我非她不娶。你们要是嫌弃她出身低微，我就带她回西北，不当这将军了。傻孩子，我们顾家从不看重什么门第世俗，我沈昭宁选儿媳只看重人品和真心。你敢在刀剑无目的战场上救我儿子，你就是我顾家最尊贵的少夫人。夫人，您真的不嫌弃我？嫂嫂，我娘最开明了，我哥这担木头能娶到你，是我们顾家烧了高香呢。以后谁敢欺负你，婉婉放狗咬他。孩子们都长大了，这大晋海晏和亲，顾家繁荣昌盛，你可还满意？满意，这是我做过最完美的一场梦。上一世我识人不清，惨遭灭门，死于非命；这一世我手刃仇人，绝地反击，将命运死死握在自己手里。我沈昭宁不仅活出了将军府的铮铮傲气，更收获了这世间最顶级的权势与最无瑕的爱。